今早作者朱启仁，点点金红断玉妆，南阳名产赞成龙，生喜冷艳迎朝露，色照娇羞莫晚风，洁净犹如文殊地，官方恰似美人妆，电线车带深情味。情绪有香入梦中，点点金红断玉妆，南阳名产赞成龙，生喜冷艳迎朝露。色照娇羞莫晚风，洁净犹如文殊之晚风，恰似美人妆。电线车带深情味。情绪香。